哎呀，别吃那么荤，多吃点这个，吃点素的。你这刚出院，哎，没酒喝哎。刚出院喝什么酒呀？好，小宝也多吃点啊。爸，嗯，还是女儿疼我哎。妈，你也来一点。哎哎，还是女婿疼我。女儿吃啊。嗯，我们小宝怎么这么乖呀？来，叫姥姥。妈，看我这记性，不叫不叫了啊，没事儿。姥姥。是叫我了吗？你再叫一声。姥姥。太棒了。小宝叫老爷。老爷。叫你呢，这孩子今天怎么了？开窍了是吗？太棒了。小宝叫声爸爸。叫声爸爸。嗯，小宝，快快快，叫爸爸啊！小宝，叫爸爸。何先生，你要继续加油啊！哎呀，其实没事，小孩都这样，没准啊，明天就叫了呢，别着急啊。是的，是的，哎，来吃饭了，快吃，快吃。